钓鱼怎么收费？这边500块3个小时，那么贵啊，500块钱啊？那你转500块钱给我吗？什么？等一下，我这个鱼钓起来我又卖给你。开玩笑，开玩笑啊！老板，我刚才开玩笑的。你这边有什么鱼啊？这里鱼种很多啊，有鲢鳙、翘嘴、草鱼。那这个鱼有多大呢？最大的差不多这么大，不过你钓得起来吗？有没有这么大？我看你这个水面跟大海一样宽，但是1条2条这么大的，谁会钓得起来呢？你收费便宜一点嘛。那收费是没办法的，你看我水面这么大，大鱼肯定是非常多的。所有老板他都说有很大的，那有肯定有啊，钓得起来是2回事啊。你这水面跟大海一样，我们过来很远了，你便宜一点嘛。没办法，我们统一收费的。因为你太大的湖面了，我把船下去可以不可以？加钱啊？得加钱。加多少钱？这样吧，加100块钱吧。下一个船要加100块钱。下船的话，肯定能钓到更多鱼的。100块钱好贵啊！你本来就500块钱很贵了嘛。下一个船100块钱，我感觉有点划算，因为我100块钱应该能够多钓1倍的鱼。刚才叫老板转500块钱给我，那个是我开玩笑的。但是如果下一个船，可能就不止500块钱了，就总共600嘛。你这船挺漂亮的呀，等一下也带我去兜一下。参观费100块可以不可以？行不行？我就转500块钱给你嘛。那行吧，那你转500给我吧。好，老板，我这样子应该不会生气吧？那没事，转给你了啊。好，收到500块钱。我估计我这个船一下去，老板心里面100个后悔等着瞧。现在阳光太大了，你看，翘嘴它就比较怕光，所以说我们找到点了以后肯定能够狂拔，你信不信？等一下就有大翘嘴。我不信。我们先休息15分钟，我先把左下角真山海经历的猪肝链进阶成神兽，开局之前648种异兽，个个都能无限吞噬进阶，上线还中30个血蛋随意孵化，可爽。我也想玩，在哪里下载啊？点左下角链接就行了，还有100颗血蛋礼包，想孵化什么异兽就能孵化什么。兄弟们，你看这边是一个暗岛，就是我们正前方吧，它是在水底下的一种岛屿，路要找鱼是最关键的。暗岛、浅滩、滑尖、拦网，然后我们选用的是1盏路亚竿，一阵的 VIB。这个鱼到底有没有老板说的那么大？看一下这边水有多深，多少秒能够到底？你看线往前面走，线停止了，说明它就到底了。这边抛一竿，抛得很远，你看这500块钱好贵啊！今天不会被老板给盘掉了吧？钓了20分钟都没口，大概心里面数个5、6秒钟，好，应该差不多了。然后开始小跳，哎，中鱼！哎呀，这个翘嘴，老板你这个鱼真的大，大鱼肯定我们这边是有的，能不能钓到就看你的本事了。钓不到你可不要找我退钱哦。我不会找你退钱的。钓得多的话，你不能找我扯皮啊！你这个大翘嘴怎么回收的？回收，等你钓到鱼再跟我说吧。还是一样把线尾打开来，让它下沉下去。碰一下没中。来了，打了。刚好这个湖面中间有一个暗岛，我们现在钓的第1条，来了，第1条，这一条翘嘴就很漂亮了，你看，它还会叫哦。这个鳞片都没有受伤，说明它的活性很好，很健康，鳞片也没伤。你看，我把鱼放出去，哎，这个仓终于可以放鱼了。今天我要把整个仓都装满，这一条可以，这一条5、6斤吧。你只要选对了位置，新手都能够中鱼，学会了这个技巧，新手也会变成老手。哎，碰了一下，来了，很大，这条也很大，老板。你说的那个米级翘嘴在哪里啊？非常大的，那个1米长的，哇，这个可以，这一条也可以，啊？你说的那个很大的在哪里啊？但是这一条也不小啊，这条4、5斤 ，OK， 来，夹到第2条啊！你看，你说的那个这么大的在哪里？我等一下就要把它钓起来。能钓到这么大的已经不错了。这个鱼，像这一条应该要50、60块钱。今天钓10几条应该 OK， 刚才钓了1条，现在第2条，第1条更大一点，有回收的吗？再多钓点我就给你回收。老板刚刚钓了2条这么大的翘嘴，感觉技术怎么样？
这路亚我也不是很懂。要是你能用手竿钓起来的话，我就承认你技术好。如果我等一下用手竿钓起来，有没有回收？你要是钓得多，我就给你回收；少的话就没有哦。OK， 那如果我等一下用手竿钓了很多的话，你不能耍赖的哦。那不会，你赶紧试试吧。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在这个山清水秀的环境中，把这个老板给盘下来。这个老板说要钓手竿，那我们就在船上钓手竿。这边刚好是一个划间，左右两边都是大水面，非常宽。然后我们把船定在这个划间上面钓，刚好我们这个有浅滩定位锚，我2根杆把它插到水里面去，那船就定住了，相当于一个钓台。因为这边很浅，外面就很深了。可以了，这样子插的话，把船固定在这边，我们就在船上面钓。哎，刚好船上面放了钓箱，我往深一点的水里面钓，看一下能不能钓得到。第一次在船上钓手竿，但是这个平台真的很稳啊，相当于大号的钓台，而且又很干净。我们直接开饵 ，OK， 马上开始。第一次在路亚艇上面钓手竿，我感觉很爽很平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鱼到底是翘嘴有1米长，还是连游有1米长。今天我用的主线是4号的，子线是3号的，浮漂刺签是4克左右。我们抽个20分钟，看一下有没有信号，老板到底有没有忽悠人。OK， 浮漂差不多一到位就抽，连抽个20分钟。钓了半个小时都没口，我现在把浮漂向上拉了个25厘米。我钓深一点看一下，来了，第一条啊，这船上钓的第一条，哇，脱钓，第一条脱钓了，走，只要来鱼了就没问题，我们就肯定钓得到它。来了，哎，来了，兄弟们，第一条，太有意思了，在船上面钓。哇，好有力啊！福哥帮我抄一下。只要来鱼了就很快。老板说的那个这么大的在哪里啊？刚才跑了一条，可能就是这么大的。准备要中鱼了啊！来了，这一口。这边的鱼力气不小，你看又是正口，只要保持这个节奏，分分钟搞定啊！我们就保持这个节奏，一直拔。这一口就很有力，这样的钝口很有力的。我们就要抓这种有力的钝口。OK， 跑不掉了。你一条20多块钱、30块钱，这种大钝口才有用。我这条比较大。这样子开始，我们一直连竿，我感觉钓这个鱼比钓翘嘴还更容易一点啊。水面很大，它的鱼就比较有力。这个鱼啊，头很大，身子比较小。我看一下接下来能不能钓到大的。我怎么不知道这么大的在哪里？到底是翘嘴还是连游？不过我们刚才是钓了一条有这么大，那翘嘴嘛。我希望连游也钓一条这么大的。整兽我有了，但是升级有点慢哦。你点左下角详情页里准备了我的专属礼包码。点击领取，再从底部下载，就有机会领到国庆专属百科爆弹福利，颗颗孵化都不同，快去试一试吧！来啦，来啦，又来！这种连竿的感觉真的很爽。哇，有点力，有点力。就是这种钝口才有用啊，这样把我可能路亚艇的舱可能会装不下。我现在就是怕的是这一点，这样子掉下去啊，我就怕我的路亚艇这个舱装不下。猫到了吧？这一条有点力气啊。这一条就比较大了，来。来了，这个鱼还有点力气。哎呀，这一条可以耶，25块。这种大钝口才有用。
哎，有力，我就勾到一点点。哎呀，这一口就很，我有点力气，反正就装满它就行了。喂，这个什么鬼啊？这么大的，哦，有点力气。打球了。水面比较大的鱼，它就更有力。来，好不容易又来一条。这一条就可以哦，这一条。浩龙哥，你看那边还有个人在抬钓了，你镜头推过去看一下，是不是有人在抬钓？对吧？好，行。钓的太累了，其实太好钓了，钓的太多了。你看，等一下我看一下，全部是鲢鳙、翘嘴。等一下看一下老板多少钱回钓啊？老板，满仓的这个鱼啊，又有鲢鳙又有翘嘴，怎么样回收一下？你转个500块钱给我嘛，钓费再还给我嘛。那不行，鲢鳙卖不了什么钱。有这么多，20多条、30条了，快，这样子吧，转800块钱给我吧，就等于我赚300块嘛。转750给你吧，要不然750。哦，750就750，750块，扣掉钓费，赚了个250，被你忽悠钓鲢鳙来了啊！其实翘嘴更值钱，如果我钓翘嘴的话，满仓的翘嘴就不止这个钱了。750块钱收到，老板，下一次我来钓鱼，你就直接转个300块钱给我就行了，我也不用钓了，好吧？